我操，烦不烦？你说逼哥这家伙是不是个东西？把我摩托车搞丢了，还说警察给扣了。你说，咱应不应该去办他？我去拉个屎。一会吃羊排，是你买单呢，还是我买单呢？你说的，斌哥。你买吧。好吧，斌哥，你们别争了，我来买，我来买，好吧？斌哥，我跟你说点事，你先跟我来。那我呢？斌哥，柳阳叫了三四个人要过来打你，已经在路上了。啊？对啊，我儿子。毕哥，这次你可千万别上去，有花斑斑手，一定把把好枪别让老王吃饭。毕哥，毕哥，我操，人不在，撤。我操！动！皮皮，你为什么抓我？这么多年，我把你从小皮皮养成了大皮皮。虽然不是你的猪大哥，但我是皮面第一手。爸爸，你有你的自由，那你才有我的自由。再见了，我的皮面。